这个世界色彩缤纷，而每个人心目中都有属于自己的颜色的，分别代表不同的性格、不同的风格，不同的色温都会给人一种不同的感觉的。例如红色会给人一种很温暖、很热情的感觉，绿色就会感到很清新。有些品牌一讲出来就会令人联想起一些什么的颜色的，例如可口可乐你即刻会想起红色，是不是？苹果公司 Apple 呢，你可能会想起白色，那 Tiffany 呢会令你即刻想起它的独特的蓝色。不过不知道成日去日本的香港朋友有没有听过一种叫做金春色呢？那我今集分享的手表呢，就同一个地方的代表颜色很有渊源的，就是金春色了。这个是香港粤语专业手表频道，喜欢手表的你记得点赞、订阅、按钟仔，就可以收到最新的手表资讯了。话说精工表的始创人福保金太郎在1881年他21岁的时候，在东京的银座区开始了他第一间的销售和钟表的维修店。数数手指，今年已经140周年了。到时至今日，全球精工最大的旗舰店依然屹立在东京的银座区，建筑物的大挂钟成为银座著名的十字路口。附近更加开设了精工的博物馆和专卖店，扎根了银座这么久，见证着古典和现代不断地转变。为了庆祝品牌的140周年，精工今年出了两款新表，以银座的代表颜色金春色为主，呼应银座的传统石板街道。柔和的绿色调带灰蓝的感觉，原来这种颜色呢代表在夜晚的银座中心区已经流传了超过150年了。以银座的一条街名名为日本名的 Kampa Road， 又称为金春通道或者金春路。先来分享第一只 SPB259J1， 代表银座夜生活的金春街。石地砖的标盘设计和秒针一样是使用金春色的，深浅分明的柔和绿蓝色调好像银座中央大道的石板路，在灯光照射下散发着闪耀的光泽。时分针和692位的字钉用了尖三角的设计，字针配合夜光的涂料一向都是精工的强项。六字位有 Prospect 系列的 X 标志，是行山运动爱好者的方向，意味着防水的性能就比较好。有 automatic 防水和20个bar的细字，当然就会配上锁螺丝的把的加旋入式的底盖。它有三字位日历，自动机芯还可以手动上链，动力储存有70小时。弧形的蓝宝石水晶防花镜面里面有防反光涂层。手表直径就比较中性的，男女都适合的 38mm， 偏向实用有耐用的方向。再来分享第二隻自动机芯 SSA445J1， 比起第一隻不同的，它是 Presage 系列，是真的精工比较精品，偏向日本美学，走传统工艺美感的特色方向，即是行靓和精致路线。它用了 4R39 的自动机芯，全球限量4000隻，9点钟位置有透视窗，可以近距离看到机械摆妥的转动，上面也有24小时细针盘。好抢眼的金春色秒针衬翻表面的细致设计，展现银座中央大道傍晚的时候闪耀的石板路，仿佛感受金春通道的特色气氛。手表底部设有旋入式的透视底盖，自动机芯亦都可以手动上链，机芯行21600转，可以储存41小时动力。表壳直径就 40.8mm， 防水性能5个巴，黑色的表圈上面有白色的分钟刻度。孖条型的夜光字钉全部都是全新设计，比较特别的，最重要是六字位有 Made in Japan。分享完柔和的绿蓝色的金春系列，一只就有日历，一只就有透视摆，那你喜欢哪只多一点呢？下面留言告诉我。手表的 spec 会打在 description 的，价钱呢 WhatsApp 查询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按钟仔，手表资讯免费看，下集见， Cheers。